视频开始之前，我先声明一下，我不是小黑子，我也没有露出犄角，我只是个臭做视频的。我甚至一表诚心，先给大家演唱一首《只因你太美》。Music， 只你太美 ，baby， 哦，只你太美 ，baby， 只你实在是太美 ，baby。你每个人的脸让我如此蠢蠢欲动，这种感觉我从未有，开始爱过的夸手不语。你是我的，我是你的谁？先走了，唱得不好多多包涵。那事情是这样的，前两天收到一个消息，爸妈不在家，偷看蔡徐坤1234号游戏，玩玩鸡哥吧，关键还不是一个人让我玩，大老师玩这个超好玩，求你了，求求了。1234号游戏链接都是一样的，就没办法，我得满足粉丝的诉求啊。我真不是小黑子，我不会露出犄角。那我们先看一号链接啊，问题不大。鸡你太美，从最底下鸡你太美开始，看看你20秒能多少分。这个玩法就跟钢琴排块一样，我还是非常在行。给你们看我的手速。篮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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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干嘛？哎呦。好久没玩了，小失误，再来一把。篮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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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干嘛？不是，这蔡徐坤太小我了，比白欢那个短，有点不适应啊。哎，我就不信了。你干嘛？你干嘛？可以了，149分尽力了，但是人类是有极限的，科技没有。打开辅助脚本，开始抓取样本图片，开始抓取识别位置，复制识别位置代码，插入鼠标移动命令，插入鼠标点击命令，修改鼠标移动命令位置，开始运行。你就是蔡徐坤本人，这款游戏对我已经没有挑战了。下一款蔡徐坤打篮球，这个就没有意思了，就是打飞机。虽然说从裆部射篮球是一个不错的想法，但是好歹加个音效噻，乐趣不就在于音效吗？我给他加个音效。你干嘛？哎呦！下一款蔡徐坤跳跳乐。我的评价是像素风格，玩法简单，非常适合上班摸鱼打发时间。前进时的动作非常符合人体运动，跳跃的样子也非常优美，甚至连失败的时候都是一个充满爱的比心画面，让玩家在这个浮躁的社会感受到温暖。下一款新概念音游。你干嘛？不是跟第一个一样的吗？就是换了个音效，不过这个音效听起来非常的悦耳。下面请戴上耳机，体验一下心灵的净化。真的真的，我不是小黑子，我就目前为止不会露出劲，除非忍不住。